来机场接多年未见的妹妹，没想到遇见了前。我等人，我真接人。没事，送完他再送我一样。张启明，咱妈让你接我回家。到地方来，下车。哎哎哎，没说你，没说你，你待着。说你呢，到地儿了，下车。出来。不是，怎的？我还得给你送家去呗，我就进屋。我有话跟你说，出来。不，你能不整粘牙那出不？你是，你等我一下啊，我马上回来。有啥话赶紧的。不像你呀、啊，憋一道了吧？啊？张启明什么脸了？不不，哎，耳朵撒开。说。我妹。说实话。你看你，我跟你说你又不听，听你又不信，你问我干啥呀？你还有多长时间？啊啊！我着急回家。不，你等会儿啊，这边。行，张启明，撵我走是吧？不是，哎。渣男。我。你。操！啊！走吧，到家了。甭找。不是，啥意思啊？真他妈拿我当司机了？不然呢？剩下当小费，帮我拿行李吧。不是，哎，你这个习惯非常好啊，以后记得保持住。行吧，反正家里也就这样，你自己看吧。一楼归我，你去地下室吧。不是，哎哎，我家不是，凭啥我去负一啊？够不够？不是，咋的？拿我当啥人了？你就这么看我的啊？看人真准。